和橙子老师一起用黑黑噜噜学中文。第二课，打招呼和介绍。首先，我们来学习生字。看视频，跟我一起读。你好，和我一起说中文吧。准备好，我们就开始啦。请跟我读，我。你真棒。再来一次，我。太棒了。我，请跟我读，你。你真棒。再来一次，你。太棒了。你，请跟我读，他。你真棒，再来一遍，他。太棒了，请跟我读，他。你真棒，再来一遍，他。太棒了。小朋友，注意看哦，男孩子我们用左边的他，女孩子我们用右边的他。想一想，如果很多人的时候应该怎么说呢？大家一起看一下，左边的图形像什么呢？很好，它是人。中间的图形像什么呢？对，它是门，表示家。所以用人加门，表示同一家的许多人。这个字读作闷。所以除了我、你、男他、女他以外，在很多人的时候还可以说我们、你们、他们。看视频，跟我一起写。我。我。你，请跟我写。他，请跟我写。他，闷、撇、竖、点、竖、横、折、钩。闷。下面我们来学习句子，跟我一起读。你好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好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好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橙子老师。跟我一起读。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 Tim。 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 Lily。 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 Tim。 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 Lily。 让我们用今天学的句子一起唱儿歌。你叫什么名字？
再见再见再爱爱爱见。见面时问你好吗？见面时问名字，快和你的朋友说一说吧。今天的你都学会了吗？下节课再见了。